台风过境，虽然阻断了苏花以及中横的交通，但社工对于偏乡的照护以及关怀仍然不间断。七号晚间就有两名社工疑似不熟路况，在访视完富士村个案之后，就进到中横，困在沙卡当的管制点出不来，只好报警求援。所幸最后在警方的协助之下，平安顺利脱困。漆黑夜里，车辆亮着车头大灯，格外引人注意。远景正忙着打开铁闸门的密码锁，两名社工人员搭车访视个案，却一度受困在沙卡当管制点。由于不熟悉路况，导致他们进入了中横公路，又因不清楚灾区道路封闭时间，使两人要出中横时被受困在管制点。警方是在七号晚间六点接获报案，说是有人员受困在沙卡当隧道里头。原来这两个人是从花莲出发，要到秀林乡访个案，经过太鲁阁国家公园，就在车辆要出中横公路的时候，因为隧道口的铁闸门已经上锁紧闭，让两名社工受困在隧道管制点，无计可施的状况下，只好打电话给警方求助。警方到场之后，再打电话给太鲁阁公务段人员询问密码后，赶紧将锁给解开，并且将车辆给放了出来。0403花莲大地震后，花莲多路段都还没有恢复通行，台八线中横公路目前也仍然踩着分阶段管制放行，民众前往太鲁阁国家公园或是行驶中横公路都得多注意管制时间。